带闺蜜参加保时捷设计发布会，竟然气出了乳腺增生。哇，这不我梦中情车911吗？这918，还不都一样吗？都保时捷2000万能买20个911呢。不就多了一块贴画吗？就这么贵呢？就这一块30万。果然与众不同啊！这啥玩意儿啊？保时捷都出家居啦？这是顾家家居和保时捷设计工作室推出的新式旷野家居系列，将德系跑车的精髓融入到家居设计里，好看吧？这床和跑车有啥关系啊？标志性中心线，黄色的，看这一体式的靠背，有没有911同椅那感觉了？这个颜色，这个面料，用的跟跑车是一样的，真是太高级了。不错不错。那个沙发怎么说啊？低重心悬浮式设计，靠背敞篷式设计，还有这皮质用料，用的都是磨砂皮加仿牛蜡皮，就是这么高级。不是，这看着和普通沙发也没啥区别啊。8万就能让你拥有保时捷。你别说啊，这我刚进门我就注意到它了，就是挺不错啊。那这餐桌也是喽，标志性的中心线设计，和这沙发床是一套的吧？对呀，而且餐桌还是隐藏式一体成型设计，关键这线条设计的跟跑车一样流畅，而且这腿啊还带拉丝儿的，给人一种满满的高级感。行了，别摸了，发布会马上开始了，走吧。哦，对的。啊。这才叫发布会现场了，你别说啊，这车真挺帅的，改天我也整一辆。几百个也不贵，你买吧。我还是买保时捷沙发吧。